你听过万妙卡吗？你竟然没听过啊！恭喜你！影片看到最后，我会送你价值600元的免费体验。万妙卡真的是一个非常神奇好用的工具啊！它不像传统的塔罗、命理、人类图等等非常复杂，要花很多时间才能够学会，而且它完全跟命理无关哦，属于科学的范畴，任何人都能够在3天学得会。它能够解决人们关于事业、感情、家庭、健康、情绪等方面的问题。如果你有解过完整盘，你就会发现啊，这效果真的会准到鸡皮疙瘩冒出来。像我当初就是因为学这个只要3天就能够测得非常准，我就很有兴趣学。而且我觉得任何与人有关的问题，它都能够让你清晰的看见，并且知道如何去做，而且有一个解方，所以你可以非常有效率的去提升解决自己问题跟解决别人问题的能力。那我们在7月份3天的线上课也即将开课了，如果你还没有体验过的，如果你也好奇的，赶快按赞、追踪、留言想体验，你将获得价值600元的3彩体验哦。